传承需要有心，更需要认同感。这名年轻人认同老爸的坚持，辞掉工作，回家来帮父亲做手工棉被。其实他压根没想过继承家业，直到有回看到爸妈做棉被做到深夜，不舍他们那么辛苦，才决定接手。然而他也清楚，传统手工被市场逐渐萎缩是夕阳产业，但也不舍得父亲打拼一辈子的心血就没了，于是决心传承这古老技艺独有的温暖和温柔。对父子俩来说，做棉被已经成了终身职业。老街上熙来攘往的游客，短袖短裤抵挡秋老虎威力，但也有人未雨绸缪，赶在冬季来临之前将旧棉被翻新。啊，你要要翻几斤？翻6-7斤，6-7斤，8斤诶。嘿。哦，好怕你哦。哦，要这样棉被盖得久啊？系啊，盖得久啊。哦。系啊。这样棉被敢无适合什么？每个人对那件的棉被的感觉跟他的定义不同，他可能对于这件棉被非常的有感情。阿妈娶孙嘛，啊，可是孙已经要嫁翁啊，伊都摕来换，我们就说呢，为啥？说今年细汉开始咬，因为他喜欢咬脚，咬那个脚脚边，说一定要有这种尺寸，一定要有这种被单，所以再翻一件，让他带回去。只因为他说没有那一件，他睡不着。你那棉被是嫁娶吗？还是你早起的？我早。哦，早起的，啊，这那棉被对你来讲已经盖得久啊，一定有感情啊，感情无价。好，我帮你处理。哦，真要7斤，要做较厚的就对啦，都要加1斤就对啦，你好。开业70年的棉被行，经过时代更迭，到现在依然保留旧被翻新的服务，而且还有完整的手工制备流程。现在棉被的机器居多了，如果以手工的话，当然它的量会比较少。只不过手工在做的部分跟机器在做的部分，当然有一些差异在。第一个材质嘛，第二个再来就是它的寿命。第三个再来就是它的保暖度，手工的棉被如果一般正常寿命，其实20-30年基本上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。纠结成盘的棉花原料，打散打松形成均匀棉片，被称作开棉的步骤是第一关。我们就要检查它的棉片均不均匀，然后杂屑有没有掉下去。一般正常都是进口，美国啦、埃及啊，每一家的棉被行，每个人喜欢用的东西不一样。他比较喜欢用美国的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做起来好像比较，修罗不港，应该安尼讲。蓝天飞舞的小棉絮是现代人过敏源之一，也是造成许多手工制备老师傅呼吸道职业病的元凶。工作空间更因此不能装冷气、吹电扇，才做没几下，吴玉龙就满头大汗。这个房间大概在40几度，夏天2-3个月热死了。可是老一辈我跟你讲，习惯就好。早期的话其实没有开棉机啊，像是如果这样要去载这种开棉机，要跑去台北，你的摩托车后面可能载个2-3捆，然后再载回来。工锤交互作用产生的单音节奏。就是吴玉龙幼时的摇篮曲，没有开棉机的时代，吴金福就是这样背着弹棉弓，左手抓弓，右手握锤，一张一张弹到松软。对呀，没有背不能打，要是这样子弹的，打这个棉花打开，我打开没晒了，怕我亏，啊再松，再然后拉线，弹棉花会叮叮叮那个感觉。啊，你机器是轰隆隆的声音，所以它的味道会不同。你喜欢哪一种感觉？小时候听的时候都叮咚一咚一咚那个感觉，它的轰隆的声音，它的经济效益会比较好一点。人工弹棉因为不符时代潮流，随着老师傅的凋零逐渐失传，北部现在还会这项技术的棉被师傅所剩无几。吴金福便是其中之一，甚至因为做棉被闯出名号。怕你回乡来停了，你怕你回，怕你回。
阮平常人拢嘛叫我这个名。这个句啊，人拢嘛知，无人咧输啊，那像咧中国。大家嘛要来看我拍面花啊！那大手工那大上艰苦，学着就爱做啦。算工，我学这功夫爱做，啊你无做袂使啊！手工就是爱材料好啊，啊你无好咪来做，一定要做好啦。面花爱靠信用啦，你无信用袂使做啊。我爸我妈他们在做这一块，其实在做每一件棉被，他们都蛮战战兢兢的，很用心的做，就好比在做自己的棉被这样子。他喜欢做出来有点蓬松扎实度，然后让棉被可以盖很久那个感觉，所以他压的时候会压得特别久。手持轮斗反复碾压，称作轮纱的步骤也叫压棉，目的是让棉花与纱网紧密勾粘在一起，达到固定效果。动作越扎实，棉被盖久就越不容易跑棉。啊，袂个遐一弯，啊遐一弯，咱这爱做平，啊做啊平，四方爱要平，我唔能遐遐高遐遐薄，一定要做平，你会较好啊。我爸都压得很紧，时间要压比较久，多花几倍。至少多花一倍啊。从16岁做棉被学徒，今年83岁的吴金福，每一件出自手上的棉被，沿袭着早期习惯，用红线绣出个人记号。这份坚守品质、近乎苛求的职人精神，一退伍就在家里帮忙的吴玉龙感触最深。做到一半，他觉得做的好像不是合乎他的规定，然后整件把它拆掉，角角边边一定要做得特别的扎实，特别的整齐，他才会甘愿。然后再来就是整面在铺的时候，他喜欢做有棱有角的感觉，他比较不喜欢棉被滴滴答答。烘的时候要一点几步几步来烘，再好。好看，啊无不好看，半尺一个，半尺一个。儿子在老爸心目中永远没有80分了、啊，做的高低不平，被他念了一两天哦。是比较龟毛一点，我没有劝过他，觉得这个是好事，可以盖比较久。尽管大半天白忙一场，得从头来过，吴玉龙依然没有怨言。毕竟父亲就靠着这份坚持养活一家人。早期他们都很多东西都要自己来。车布啦，做棉花啦，所以什么都用手工做的会比较累一点。大人在那边摇来摇去压棉被啊，3、4岁啊，哎背来背去啊，所以一般正常小孩子在上面，他就用轮到摇来摇去，你就以为很好玩，摇篮有点像游乐场这样子啊。你做棉被的时候，然后我在磨的时候，他坐上面，我跟他磨，我也可以啊，嘿很久了，啊现在可以回来一下。你家里需要帮忙，要是需要人手，其他兄弟姐妹各有事业，哎，当然去外面如果可以闯出一片天空也不错吧。有想，可是后来家里人也劝了，就没去了。不舍父母辛劳，吴玉龙留在家里帮忙传承棉被行，但从小就没有做好接班准备，一切都得从零学起。我回来之后，我就开始研究一些棉花啦，然后它的做法，然后它的专用尺，我都会去看一下，参观一下，看人家的做法。半年时间可能都在外面啊。好学，勤问，做足功课，一两年时间逐渐上手。虽然功法自认还差父亲一大截，但买卖与应对进退已经可以独当一面。只是最让吴玉龙感到挫折的，还是两代之间的观念磨合。因为他们比较老传统，所以他们对新的事物会比较难接受。啊，五成新是趋势啊，后来每个人都在问五成新啊，他说用定的，可是我觉得现场可以用做的，直接做起来卖啊。他觉得不可能会有人要啊，做那慢慢做给他看，他觉得也有这种东西的话，他就慢慢会接受。除了对棉被的想法不同，待人接物最一开始，父子俩也见解各异。客人喜欢问什么题目，我需要找什么答案，不管有没有回来，我们尽我们最大的努力去介绍这一款棉被啊。所以很多客人我都可以谈很久，老一辈不可能做，
老一辈会说，几斤多少钱，好走人。印象最深刻，人家我跟那个谈很久之后，人家一次一口气也是定了十件。用成绩来说话，要求严格的老师傅终于给予肯定。现在可以做完了，这块很可以啊，他很能应付，很好啊。你也不能来找他啊，有啊，我要让你他做了。他做了很久了，他会做完了。也不算接班，我比较帮忙一点啊，这样子啊。我当然是话比较多而已啊，其他不如爸爸。尽管内心话从未当面对彼此表达过，却早已蕴藏在每一天亲手完成的棉被里。一团团柔软棉花包着一甲子好手艺，也藏着父子俩的铁汉柔情。